SUP22C 聚焦镜的更换，松开四颗模组的固定螺丝，取下模组，盖上美纹纸防止进灰，取下锁紧圈，进行聚焦镜的更换。安装时注意镜片的凸面朝下，装回锁紧圈。更换完成以后，将模组装回枪身，拧紧四颗固定螺丝，聚焦镜更换完成。